好，我们来看一下哦，现在目前我们看到的局面就如同这一张图哦，奉陪到底。奉陪到底，中美之间的关税战已经如火如荼在打了。因为今天呢，白宫呢仍旧是如期宣布说，你中国大陆敢反击我，我要加你50%啊，照样上路哦。那除此之外，你看川普还在讲说，我跟这个韩国通电话，讲得挺好的，还要转头过来酸一下中国大陆，说，我也在等你们来电呐。中国想达成协议，非常想，但是他们不知道如何着手，我在等他们的电话。会来的哟，然后还说这个我们美国会再次伟大之类的。那白宫的发言人呢，他们就讲说，如果习近平愿意谈，川普将展现宽宏大量，都快听不下去了。这是什么啊？就是习近平没有要理你们，然后你们还要觉得说，自己要演那种，什么自己演一个是小剧场，就说，我会展现我宽宏大量，都是你的独角戏而已哦，人家都没有要配合你演啊。那再来，我们看到了这个104%的关税如期上路嘛，因为大陆讲说奉陪到底哦，美国财长啊也要出来信心喊话，说现在中国是满手输牌啊，硬打下去一定是中国遭受损失比较大哦。但是呢，我们看到了克鲁曼这一位这个诺贝尔经济学奖的得主啊。他出来痛批哦，他说川普叫做既蠢又坏啊，是想让全世界俯首称臣吗？因为呢，根据美国贸易代表署公布的这个关税公式哦，就反正非常的粗糙啦。他就在吐槽，他说你这是请 Chat GPT 帮你写出来的吗？这写的是什么东西啊？所以就完全不留情面的在这个刻薄这个川普哦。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目前美国面临到的是中国一丝都不退让。奉陪到底，今天又再度讲，刚刚几个小时之前玉渊谈天已经在讲，我们不惹事不怕事，一定会奉陪到底哦。看起来你就算增加到104%，中国大陆也没有在怕的，而且你看到他们现在这个社群整体的氛围是整个人中国的火通通已经烧起来了。中国人很多人在这个社群上面留言，直接对着美国在骂说，我哪怕我现在就是我的股票都已经套牢，我可能都已经赔了，我还是挺我的国家，我要跟你美国杠到底哦。所以现在是已经美国把中国人整把怒火给烧起来了。那我们来看一下中国大陆的外交部说，我们不惹事不怕事嘛。那现在看起来 A 股3大指数今天是全线上扬，主要这是因为什么呢？大陆的国家队全面出手哦。刚刚看到非常多的推播消息，就是他们各式各样的央企都说，这回我们就是挺国家，我们一定就是过这一关，大家就稳住这个局势，所以你反而越打这个中国内部的这个情绪更加的团结来对于这个美国这个大棒的挥击哦。那再来我们看看。金融时报讲说，其实北京的手中还有很多牌没有打。对等关税这个当中国发现自己是川普对等关税最大目标的时候，北京就已经把自我克制给结束了。因为现在北京手中另外一张牌就是禁止陆企到美国进行投资这张牌是非常狠的一张，因为现在非常多关键的技术以及像是这种电池啊，你看比亚迪可能都准备要在美国投资。如果比亚迪不去投资，如果中国大陆限制的话，那其实对于美国是有伤的更何况你看这个范斯这一两天还讲这种话，他讲说什么中国乡巴佬啊，说什么美国向中国农民借钱买中国农民制造的东西我们也非常罕见看到中国大陆的外交部跳出来用非常重的词汇在骂美国的这个副元首这个副总统他就讲说呢，你这个是非常无知又缺乏礼貌的话，令人诧异而且悲哀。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中国大陆的态度真的是非常的硬气但是呢，反过来美国的农民却很担心，他们很担心会失去中国大陆这一片市场对他们影响甚巨。那紧接着我们看到加拿大也算是这一回也有反击的这个国家之一我们看到一些相关的列表，反击最凶狠的当然是中国大陆，说我们中国人不吃这一套嘛。那加拿大的话，现在也要开始对于美国的汽车课征25%的报复性关税，将会继续有力的来回应美国的关税因为呢，他说这不符合美墨加的贸易协定，所以他们要开始制裁。而且加拿大也在美国发起了广告看板，在抗议川普的相关的关税所以加拿大也因着美国现在他们的国内加拿大人团结起来，也是一致对外，就是
川普真的是成功烧起了各个国家的这个民族自信心，跟你要跟美国对抗到底的那一把火。那还有加拿大，现在已经就是等于说他们对于美国这旅游业加拿大游客已经不去这个美国相关的一些行程，去芝加哥什么的，取消。那还有呢，总部位于安大略省的伟大加拿大假期与巴士表示呢，因为顾客不满川普政府，所以取消芝加哥的行程非常之多，特别是听到51州这一番话，让很多加拿大人已经气炸了。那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介老师。其实美国的最大的风险就是说，所有的贸易伙伴大家一起来反抗，大家一起来怎么报复美国的这个不公平贸易措施啊，那美国就真的很惨了。而且现在只是川普认为，他说我这只是一个小手术，我这是一个手术啊。美国生病了，他现在要吃药啊，对不对？他认为这个事情好像是他都在他控制之中。其实美国股票市场4天已经跌到10兆美金了。他以为他是手术，结果其实是砍人了，砍人啊，要人家命呢。所以他的好朋友马斯克现在已经指桑骂槐啦。马斯克骂这个川普的后面这个贸易政策的最主要的首谋啊，就是这个纳瓦罗。他说他蠢的比一袋砖头还蠢，他比一袋砖头还蠢，因为马斯克事实上是受害者啊，对啊。那美国的受害者，那10兆的美金消失的话，多少受害者啊？所以呢，大陆有一个经济学者他就说啊，其实大陆跟美国现在比的就是什么？经济的韧性。你看中国大陆国企一出手以后，它的股票市场是很稳定的。那问题为什么中国大陆有可以做得到？因为中国大陆基本上国民储蓄率非常的高啊，而且它的经济体制是民营企业跟国营企业并举的一个体制。那国营企业它遵照政府的政策，它的那个力量非常的大哈。所以要以工具来讲的话，川普有整外国的工具，可是没有救美国经济的工具。中国大陆这个对外有工具，对内的话工具也非常的丰富，而底气也比较强。所以这个韧性哈，我们不要讲了。中国大陆你说撑3年没问题。美国能不能撑3个月，都是一个很大的问号。现在加拿大这个做法的话，其实还有很多国家会跟进的。欧盟怎么办？对不对？你如果将来药品再给你加税的话，欧盟烧美国的药很多啊，像德国的这个药厂，像瑞士的药厂，像很多欧洲大药厂，他们的这个药品是行销世界的啊。所以我觉得就变成就是说，现在其实川普是怎么讲呢？我觉得他被他自己的意识形态所包围，他所有认为可以替美国带来的好处，都不是立刻可以带来的。那可是呢，他对美国经济的造成的伤害都是立即，而且在累积当中的。中国大陆体积在哪里？美国这个市场占中国大陆的 GDP 低于2.5，所以呢。相对你美国这些卖大陆大概1400亿的这些产品，如果消失的话美国会有很多产业，尤其农业产业会受到重创。这些农民会把他的支持会转移掉，过去他们都是川普的支持者，所以美国事实上，我觉得他在跟时间在竞赛。如果说他不能让他的获益超过他的损失3个月之内，我觉得川普就撑不下去了。好，请教盛峰哥。这样子假如我们从兵法的角度来看，用4个角度来做比较，中美在这里做一讲。第一个就是态度，显然中国大陆是备而无患，所以你一来，我的方案就出来，这个绝对是准备，不像台湾是半夜想出来的对不对？他是有准备，而且他一定会想到这个呢，你加码，我应该怎么办？那现在呢，加到这个程度那我们就来想一想，所以已经加了大概现在到了60几%了，那再加上去是100%，请问60%的关税跟100%的关税有什么差别？你一样，假如卖不掉的话，60%卖不掉，100%还是什么样子？还是卖不掉嘛？所以这个已经再多不愁现在已经到了税大不愁了，税大不怕的地步了。这个是在同时从态度上来看。美国只记得出棒，美国有没有后面解套的方案？我觉得没有，觉得没有。而大陆呢，他有一套，他一出手，他准备好了，他有一套迎接你的。
从这个比较，你看输赢在哪里？第二个就看实力，很简单，经济就是看实力嘛。今天中国大陆的生产力是占全世界将近35%嘛，美国是15左右嘛。市场，美国是一个成熟市场，中国大陆是一个成长市场嘛。再过来储蓄率，中国人民的储蓄跟美国的储蓄可以比吗？撑下去，中国人可以吃3年的白饭啊，白米啊，美国人能3天不吃牛排吗？就这么比就好了嘛。这是一个什么？一个人均 GDP 8万的美国，生活的水平跟中国比起来，又好到哪里去呢？又强到哪里去呢？安全的保障又多到哪里去呢？再过来民心，嗨，这个就差多了。中国大陆民心是力挺啊，什么东西你看得出来？他因为中国大陆现在感受到那个帝国主义的阴影来了，对对，那个帝国主义当年被欺凌，现在好不容易站起来，那个帝国主义的阴影又来这里嚣张了，把整个的民族情绪激发起来了。对，是人民是挺政府的，可是呢，美国现在是什么？是人民是骂川普的。对对，哎，这个怎么称啊？我这讲个比较粗鲁，下面我要强调，我是粗鲁的话，到了有一天中国大陆需要的时候啊，人民捐款救国家，中国人民是会掏钱出来救的啦。对，美国会吗？美国这么政府推翻的啦，大家就拿命跟你拼都行的因为那个民族情绪，你把它挑起来了嘛。那讲话什么乡巴佬，这是讲来一点点谁乡巴佬，那还不一定呢。然后呢，你赶快来跟我谈，我们是宽宏大量的。我靠，棒子打人，还讲这种话，现在欧洲的修台照的用给死呀，这太过火了。这就是立场，我觉得是最重要。这过去美国出棒打死所有的人，因为第一跟第二实力差太多了。第一的美国，第二的日本，那个2跟1啊差太远了。现在呢，1的美国跟2的中国，很抱歉了，距离很近了。所以，当美国把自己2次大战以后建立起来的这一个自由贸易体制，今天把它给丢掉了，想建立一个新的体制。什么时候建起来我不知道，但是这一个自由贸易的旗手，现在谁接起来了？中国大陆接起来了。人类已经习惯几十年的自由贸易，中国大陆在摆第一个，所以所有的国家敢跟上去了，因为陈胜吴广出来了。所以这个时候，美国新的假如没有建起来，怎么办？假如美国新的总统要换掉，又回到自由贸易的时候，很抱歉了，你的位置已经被占据了，你再也不会是老大了。这一场仗，美国是输定了。好，来问一下舰长。美国的财政部长说啊，中国大陆现在是满手输牌啊，也就是在这一场的也就是关税竞争之中必输无疑。这就是充分代表了美国现在它就是不但有近视眼，而且还关起门来夜郎自大。为什么我们这么说？我们刚刚上一节谈到的是有关于谈判策略，可是谈判策略之余，有没有想到国家竞争策略是什么？什么讲国家竞争策略呢？当我们讲国家竞争策略的时候，我们先要想到有关于这个要素禀赋的部分。要素禀赋的部分，除了我们一般讲生产要素，也就是土地、劳工、那个资本以及原料的部分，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叫做先进要素。先进要素的部分呢，它包含的比较广。包含了技术的一个诀窍，对不起，对于台积电来讲，你美国没有这个技术。然后管理技能，当然你们的哈佛管理学院有很好的技术。最后一个基础建设，你只要离开美国的大城市，你看看那个基础建设到底有多破烂。我们之前有讲过，第一个你没高铁，第二个你的那个铁路的铁桥啊，竟然是用铁链绑起来的，这真是很危险啊！然后呢，我们现在看到，如果按照 CNN 的主播的一个说法啊，也就是现在中国大陆它的一个关税已经高达了104%，但是中国大陆是跟那个委内瑞拉进口石油还要再加征25%，那就到129了。这么高的关税，意思就是等于是
用关税筑起围墙。为什么我们讲到克鲁曼讲说川普又坏又蠢？其实也就是我们谈到1930年的这一个史穆特获利关税法案，这个法案促成了那个经济大萧条以及第二次世界大战，大家要引以为戒啊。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川普哦，不但是这个搞乱全世界，连美国自己本身也是惨兮兮啊！就他的好朋友马斯克最近也是愁眉不展哦，因为他的身价大缩水啊。目前川普的关税政策已经造成了全球的股市剧烈震荡，马斯克的资产啊也是蒸发了310亿美元呢、还传出呢他现在要私下劝说这个川普取消关税，但是最后无功而返啊。川普甚至啊还威胁说对中国大陆要加征更高的关税，使得两人出现了分歧哦，所以现在目前这个马斯克的身价蒸发许多啊，他就把这股气啊转移到纳瓦罗的头上啊，因为他已经跟这个纳瓦罗两个人吵来吵去的，说啊这个念哈佛也没什么，纳瓦罗说你不过是一个组装车子的，那他现在又反过来再继续骂他说你比砖头还来得笨啊，所以两个人已经公开吵起来了呀。那人家就去问了一下这个白宫发言人啊，白宫发言人还试图淡化这件事情，他说男生呢吵来吵去很正常啊，这代表说我们这个政府相当的透明，竟然这样也可以解套吗？这个说法哦，好吧，你要这样子讲，我们也就大家在旁边吃瓜看笑话了。那再来另外一个就是美国企业们呢，现在可笑不出来了。比方说像是苹果、库克，本来都已经好像跟川普斗内了那么多，但是呢，现在这个因为川普的关税啊，这个苹果是重灾区嘛。那他们讲法是说，我们是为你好啊，我们是要让这个美国工人哦来拧 iPhone 的螺丝啊，就是制造业要回归美国，增加就业率，而且减少被外国剥削哦，让这个美国的工人来拴这个 iPhone 手机的螺丝啊，这样子哦，这个分析师就讲说，这成本呢，可能如果换美国的工人的手来拴的话，恐怕一只 iPhone 的成本呢，要高达35000美元，相当于11万台币啊！天哪，我们现在看到5、6万都已经觉得超贵的，如果换成美国人 Made in USA 的话，恐怕一只要到这个11块12万，就是你现在买2只的钱，到时候你只能买得到1只哦。那再来这个目前这个苹果的做法，人家外界预估说，恐怕最后还是消费者会买单。苹果怎么会愿意给你买单呢？那他们讲法说什么剥削，就是外国剥削，其实说穿了才是苹果剥削人家啊。苹果一天到晚把这个毛利率毛3到4在压榨各地的这样子的代工厂哦，怎么好意思说是别人剥削苹果呢？那还有美光现在开了全球第1枪啊，他把关税转嫁给客户，今天开始要收产品的附加费哦，这是路透的一个报道，但是苹果并没有正式的回应。再来 Nike 啊、艾迪达啊，现在都是致命伤，因为他们也是押宝在越南这边，他们的产能哦，甚至从2019开始哦，就从12%增加了50%，也就是一半都在那边生产哦。那现在呢，该怎么办呢？遇到这个情形了，他们也只好赶快加码，赶快把它送回这个美国，这个等于说避开这一波的关税。就像是苹果最近也是苹果最近也是什么有印度的消息说包了5架的飞机专机哦，赶快把这个做好的苹果手机 iPhone 哦，就赶快运回美国去，避免被课征关税。那再来，现在美股又再度收回，而且标普已经失守了5000点的大关了。就像是坐云霄飞车啊，就有形容哦，川普打的这个关税子弹最终射中的是美国的老百姓，因为从农产品啊、电子用品到手机、日用品啊，全部通通涨价。就连 CNN 主播扎卡利亚，就是也算是财经专家哦，他非常懂财经的，他都说真的是太过离谱了。我们来听一听。But Trump is using American power in such a capricious, destructive, dumb way.真的是太笨的一个做法了，所以美国的民众哦，现在还遇到了这个
蛋的问题，现在开始可能买不到蛋了呀。那还有这个微博热搜在讲，就是美国一边打贸易战一边在求鸡蛋吗？他们因为已经好几个月这个蛋的价格都非常的高哦，现在一边在制裁这个欧洲国家，一边又要人家要把这个蛋卖给他们，那人家欧洲会理你们吗？那所以你看到很多超市都已经开始出现货架清空的状况。还有没有在看新闻的这个美国大妈就讲说，奇怪了，是出现龙卷风了吗？为什么会货都不见了呢？还不知道哦，现在大家抢着要囤货啊。那还有美国消费者在讲说，大陆的商品明明就很物美价廉，为什么要受罚呢？都搞不懂，川普这是哪一招啊？我们来问一下谢老师怎么看？对，最后能够会击垮川普的只有美国人，没有别人不会击垮他。那美国人基本上他们现在这些富豪很富豪，很恐慌。对，川普最好的朋友马斯克都已经恐慌了。我认为他骂这个纳瓦罗啊，就是在骂川普。对，纳瓦罗出点子的，真正宣布可以执行的是川普啊。对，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这个看看川普叫不叫得醒啊？可是川普他还是很有信心哦，他认为美国正在走向一个新的黄金时代。我们会变成很有钱，我们国家现在强的不得了啊！鸡蛋哪有涨价？鸡蛋是原来我当总统之前就有的，我上来以后鸡蛋已经控制住了，这都川普自己讲的啊。因为我每天在看他在电视上民主的鸡蛋吹牛啊，对不对？民主的价值，对不对？他每天在讲的，现在美国形势一片大好形势他到底看到什么时空去？哇，好的不得了啊！可是问题，你说。这个原来只是对中国大陆是54%的关税哈，那就算过了。那本来现在1500块钱美金一支的那个苹果手机，在美国就要卖到2300。我看街上很多那些受访人都说，哦，2300我不买了，对啊，我不能接受一个2300，现在还不止2300呢。印度只占 iPhone 手机的10%不到，90%都在中国生产的。那你现在怎么办？对不对？去年这个中国大陆卖这个 iPhone 手机啊，从中国到美国，你猜多少钱？将近450亿美金那个是一个天文数字啊。那你美国现在传出来说，哦，将来电子业产品我怎么样？我变成例外，不加这个税。那你对中国加税，到时候就很多都要例外，要不然你真的会逼死这个iPhone 这个苹果手机。所以苹果事实上是美国。少有的在国际上就是说所谓的终端的这种消费品里面市场非常大的，很受欢迎的。你美国现在就要川普这个做法，如果他不做调整的话，第一个逼死的就是苹果手机，好吧？那你逼死了谁？对不对？所以川普最后我觉得是美国人民起义，不需要其他国家来打他了。原本以为失智妄想的是拜登哦，现在看起来更像是川普。我们来问一下春风哥，拜登不是说，因为拜登不晓得怎么犯错，白痴犯不了错啊，是开玩笑的。这个我们现在来讲事实上不只是美国，全世界富豪的财产正在快速的缩水。还要看台湾就好了。台湾这3天合起来快4000点了。谁受得了？对，现在断头的有多少？iPhone 骗你呀，对吧？断了一次头你就知道什么叫财产一次清空了，对吧？再过来庶民马上感到通货膨胀，富豪收水，庶民通货膨胀，看你能撑多久，就这样子。真的看你能撑多久。我们就要讲 iPhone 好了 ，iPhone 假如按照这样的关税价格到了美国来卖，是这个新台币将近了116000块钱左右啊。那你想想看，116000块钱，那你说好，那不要买 iPhone， 不要买 iPhone 就在大陆生产，他不卖进去，他去哪里买啊？没有地方买 iPhone 的，对吧？那我让看看比较起来就这样子，这个是出厂价116000块，你知道华为最新的那个3折机现在大概2万人民币不到了，已经降价了。那是售价它的售价都比你的成本价高，看你怎么卖呢？好，马斯克为什么紧张？他怎么不紧张呢？他的上海的特斯拉工厂的时候怎么办呢？除了卖中国大陆，也要卖出去那卖哪里？因为充电不是随便的国家可以卖的，那卖哪里？所以
这一些的情况，美国把整个的社会世界搞成这样子，我不认为他真的有一套。我还是回到刚才讲的地方，中国大陆为了应付美国的关税，所以他有一套的方案，而且还想到被打压的时候还有怎么一个方案，他是准备好的。可是呢，川普只有想到说，我只要这样一出去，大家就会来求我，问题就解决了。那就发现有个家伙不来，一个家伙不来了，后面很多家伙也都跟着不来了，对吧？那来了一个很糟的示范了。越南就是一个例子，越南第一个投降嘛，说我全部答应零关税，然后财政部长给他的回应什么？我们又不是只有跟你讲关税，那他懵了，说你不扣钱，我讲关税讲什么？所以现在出来了，这5个条件嘛，最后那一条最精彩，我再重申的说，那你们要捐款给美国的财政部，哇！这个有这么恶劣到这样程度的？强迫斗内啊，强迫斗内有恶劣到这样的一个程度的，所以我认为川普会面对到很大的压力，而且每一个政府都遭到了很大的压力。你说今天民党政府没有压力？有音乐，对不对？有音乐跟润饼的，对啊对，那他当然有压力嘛，他今天只是在鬼扯而已嘛，但是这个压力怎么办呢？台湾就认了，不敢讲嘛。那有能力的国家当然就要回应了，所以我看日本也撑不住了，因为石破茂是一个少数的政府，是在风雨飘摇的，他要是撑不对，他就垮了。韩国更可能连政府在哪里都还没出现呢，是吧？所以下面的发展下去，各位看着办好了，世界的格局会因为这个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好，来问舰长。我们看到马斯克他直接的批评白宫的首席经济顾问是比砖头还笨的。那这个首席的一个经济顾问是谁？是纳瓦罗。纳瓦罗在川普 1.0 的时候，他担任的是亚洲政策顾问。那其实我们要了解一个人呢，最好的就是了解他，先看看他写的书是什么，因为书就是他自己的一个心血结构啊。那也就是他曾经写过一本书啊，叫做《美中开战的起点》。那这一本书呢，它有个副标题，也就是既有强权如何那个面对这一个崛起中的强权，意思就是美国如何应对中国。那以这样来看的话，也就是纳瓦罗其实从川普 1.0 的时候，以及到现在的川普，他要塑造的也就是用贸易战来打垮中国。但是想都别想，中国已经不是1900年8国联军的时候的中国，也不是1901年辛丑条约签订的时候的中国，现在是和美国平起平坐的中国。所以你想这个方法没有用。所以我们来看啊，这时候我们看到说，为什么征收关税最重的地方，其实除了中国大陆之外，最重的地方就是在东南亚，也就是东盟国家。因为东盟国家其实一直都跟中国保持良好的关系，而且他们实际上是在产业中形成一个垂直分工的，也就是中国大陆做关键零组件，然后其他组装的部分由这一些东南亚国家完成之后再输往美国。现在为什么科这么重的关税，也就是直接让这些国家跟中国大陆脱钩。可是你想都别想，马来西亚直接开了第一枪，说面对现在这个环境的挑战呢，其实东盟本身就要抱团。那东盟的抱团，那它以什么样一个架构呢？也就是 RCEP。RCEP 其实就是东盟加中国加大洋洲的澳大利亚以及纽西兰啊，也就是美国没关系，你把门关起来，你用关税把门关起来没关系，我们自己形成一个内部循环。好，来。
来关注一下哦，现在目前全亚洲也都在川普的这个关税风暴当中啊。那这个美国的财长讲说，现在已经有70个国家展开协商啦。这个贝森特是这么说啊，那他说有望可以达成一些不错的协议啊。怎么样的协议呢？他说呢，现在川普正在这个内部啊，正在讨论哪些国家地区哦可以优先来谈呐。那并且这个说，川普将会参与相关的所有的谈判哦，也就是他是要亲自拍板才能够决定说，哎，我跟你最后的关税定案是为何啊？所以全大权在握。那50多个国家在排队等着啊，但是呢，现在目前白宫是不读不回的状况，因为呢，这个谈判进度哦。这个没有授权，也就是川普是直接来做这个下令的，所以谈判进度现在是在大塞车当中，拿了号码牌，大家等在后头哦。那不知道台湾排在第几啊？而且接下来大家很担忧，接下来下一刀。关税的下一刀要砍向药品哦，所以最近呢也有好多药局哦都出现说有一些，比方你是要常备用药啊，大家都开始在做一些囤货的这种消息都出现了。那是不是会迫使药厂也重新回到美国的本土来生产？或者是接下来是不是有一些药品哦？我们看到最近新闻都在讲台湾接下来会不会有一些药品断货呢？大家都变成了一个很担心的。这个消息哦，那再来看到日股今天也是大跳水，暴跌了超过1000点，失守了32000点哦。本来昨天一度以为，这石破茂跟川普谈一谈，是不是有好消息啊？但没想到还是急转直下哦。那日本的外务省在4月7号以新闻稿说明说，双方将会延续2月份的时候日美领袖会谈的成果，来进一步深化这个两国的整体关系哦，来针对这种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为目标，携手合作。但是日本政府的高层私底下却讲，真的不知道拿什么来打动川普哦。虽然说这个日本好像抢到了一个谈判的头香，但是前景仍然不太乐观。那韩国股市呢？同样也是下跌的局面哦，而且韩元同样也是贬值，已经创下了2009年金融危机以来的新低纪录。那现在目前美韩哦，因为韩国的贸易部长已经去到了这个美国嘛，要跟美方有一些谈判哦，有机会谈成这个重大的协议，这个消息是由川普自己讲出来的哦，所以是不是韩国也要拿出很高的诚意呢？比方说川普就提啦。这个南韩你们是捞钱机器哦，接下来要分担高额的军费，因为他之前好几度哦，这个美韩双方啊，就是为着驻韩美军的钱到底谁来买单，这些钱他希望南韩必须要缴交100亿美元每年哦，来分担这样子的军费哦，所以是不是在这一方面韩国也低头了呢？那再来看看这个新加坡的这个总理黄循财啊。他就讲到一个点，因为川普现在拿的这个关税这件事情哦，他是拿一个实质制造业，就是商品你可以看得到的东西来跟你说，哦，你们通通都在赚我们美国人的钱，因为其实是美国自己把制造业外移的嘛，所以他要买这个他们的生活日用品，因为供应链都已经外移到比较低成本的制造业的一些国家，比方像东南亚，那这样子他来购买之后呢，就说哦你是赚我们的钱，可是呢，因为美国是转型了，美国卖的是一种金融或者是服务啊，所以像我们很多的，比方像下载 App 啊，或者是什么一些价值服务啊，这种金融上面的东西是要跟美国买的，但是却没有算在其中哦。美国跟其他服务的这种贸易伙伴是保持顺差的呀，因为美国是向全球来出口软体服务、教育、娱乐、金融以及商业服务哦，所以黄循财就讲说，你应该把两者算在一起吧，新加坡应该没有赚到你的钱吧？我们来听一下。In Singapore's case, we have an FTA with America. We impose 0 tariffs on US imports, and we actually run a trade deficit with the US, meaning we buy more from them than they do from us. If the tariffs were truly reciprocal, and if they were meant to target only those with trade surpluses, then the tariff for Singapore should be 0. But still, we are being subjected to the 10% tariff. We are very disappointed by the US move.
对，所以这个川普他是选择性的挑了这种实质商品来跟大家就说哦，你赚我们的钱。但是呢，你看，真的如果哪一天像是川普讲的，要把所有的制造业全部通通搬回美国，然后美国的工人又开始忙起来，美国又开始去做这样子一些制造业的话，这真的是美国想要的吗？就连这个美国的网友都忍不住拍了一个影片来骂川普哦，我们来听一下。Tariffs work. Trump brought back factory jobs, baby. You're hired, man. Pay is $3 a day. How am I supposed to survive on $15 a week? $21 a week, no days off, and no bathroom breaks. What if I need to go to the bathroom? You hold it in like a real patriot. Why is everybody wearing masks? Yeah, they're pretty much breathing in toxic fumes all day. I doubt they even work. What are they breathing in? Yeah, mostly chemicals that are banned in other countries. Oh my god. And what's up with all the kids? Is it bring your kid to work day? Every day is bring your kid to work day. They work here too. Is that a baby? That's our head safety inspector. 对，他是用一种反讽的方式在讲，就美国真的能够自己甘于回去做这个制造业吗？甘于领这样的一个低薪吗？恐怕美国并不是这么愿意哦。那其实以前呢，这个马云也有讲，美国想要控制知识产权、科技跟品牌哦，所以才把这个低层次的工作外包啊。我们来看看。I heard America had a wonderful strategy. They outsource the manufacturing job, service jobs. They outsource the manufacturer to Mexico and China, outsource the service job to India. You know that the Americans said, we just want to control the IP, we just want technology, we just want the brand, to leave the lower end jobs for the world. So it's not the other countries steal jobs from you guys. It is your strategy. Okay, but you do not distribute the money and things. 对，所以美国费了好大的力气，这个转型，它变成这种高知识产业、高收益的这样子的一些这个主要为他们的这个产业哦。那现在却要反过来在讲，说是别人来赚美国的钱，就有点奇怪了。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对，其实不管马云还是黄群才讲都很有道理，就是这些服务业的这些美国所赚进的大笔的钞票，美国都不算在跟你贸易中间的这些美国赚的钱哦。服务业的钱他都不算，他只跟你谈商品的这个贸易。因为我们在这个在贸易里面有可以的两种可以交易的最主要的贸易的，一个是商品贸易，这些所有就是看得见的物质的，对不对？你从你的大麦、小麦到电视机到汽车，这些都是 goods， 都是商品。另外一个，其实现在在国际贸易里面量非常的大这个价值也非常高，就是所谓的服务业的贸易。比如说啦，你今天你去买一台电脑，你去装一个那个 Microsoft 的作业系统，你要花多少钱？现在你事实上话，你还可以一次买断或者每年付钱。如果你用的那个所谓的作业系统你是一次到了，你收到你要花钱，对不对？然后呢，这些部分的话，都谁在赚？都美国在赚对啊。而且美国是垄断，你除了 Microsoft， 请问你还有什么系统你可以用？你在台湾你有鸿蒙系统吗？没有啊。中国大陆现在就有鸿蒙系统，所以这边讲的就变成你这些所谓的你的所谓的软体服务还有你这种所谓的教育、娱乐、金融这些部分美国是赚得盆满钵满的，这种才是高利润的，这才是高利润的。所以美国认为全世界都在占他便宜，其实这个是一句谎言，是刻意要不然就是无知，要不然是刻意就谎言。所以另外一个，美国还有一个这个分类法很奇怪，你军火采购不能放在贸易额里面。军火是怎么样独立出去的？所以我买了美国买了180亿武器，那个跟美国不算贸易很奇怪这是游戏规则谁定，那谁就找自己有利的啦。不过现在问题川普的问题就是说，你讲关税好了，后来才发觉真的跟跟川普讲的一样，关税只是一个手段，我用关税让人家来听话。要人家怎么样不能够比我强，这才是目的。所以呢，基本上你说日本今天被课24关税，韩国被课24关税，你现在跟我降到0关税没有用
川普就讲说你很多是什么呀？不公平的贸易。那韩国还有什么呢？韩国就是说这个不只是关税哦，你如果关税你这关税啊，还有一点你要做到什么？就是说啊，你对我的这个军费负担啊，过去只有10亿美金，不行，要变成100美金，要不然啊。你这个关税事情我根本不谈，对，所以现在就变成怎么讲呢？就是一个发觉这个关税后面还藏了很多的魔鬼，这是要跟美国谈判的时候呢，基本上你得去顾及的。像这个魔鬼，尤其对台湾，美国呢用来对付台湾的时候，老早就跳出来，他要你的晶片产业，对不对？晶片产业，你看我们还没有展开关税的谈判之前，美国就已经把晶片产业都抢走了，而且自动加码，从1000亿他说变2000亿，所以呢还要再往继续跑，所以现在跟美国谈判，我觉得基本上都是肉包子打狗。美国的基本的观念就认为，我这个关税只是一个怎么样工具，我真的要怎么样，永远要我美国人恢复到什么60年前、50年前。我跟你的那种生活水准跟财富差距，那个情况，我就是应该要很有钱，你们就应该怎么样，都很穷，所以就变成我觉得现在不是说谁有没有办法跟美国来开始谈判，我跟你讲，基本上美国这一口吃下去还是刚开始，后面还有很多口，谁要去碰美国这个贪婪的这个霸主的话，我想绝对是怎么样？是真的赔了夫人又折兵啊！好，来请教申峰哥。这一次美国绝对是难得逞的，他以为一个人徛到枕头顶个拍死转枕头，但是他就是一个人站在窗口这个村子前面呢，一人拍死转枕头。结果以前呢，他打的时候大家都不敢讲话，都躲起来。现在忽然有一个身体强壮的甲午战才说：“陈胜吴广就是我啊！”是这样子，情况不一样了。我可以这样讲美国这一次以为真的可以把全世界像麻子一样就吞下去结果吞到喉咙才知道，那不是麻子那是铁剂吞吞不落头，也吞不到，迟早。为什么？因为我们来看它的一个建构出来的一个道理，因为所有的2次大战以后的国际贸易规则是美国来指导来定的嘛。他拥有绝对的军工跟服务业的霸权嘛，所以绝对不跟你算，因为全世界只能来跟我买嘛，但是呢，后凭全世界都在做嘛，然后我不合算的就叫别人做嘛，是这样子。所以在这一种情况，他已经嚣张了几十年，他现在展现出来的态度叫什么？就我就是上帝，你们通通来跟我朝拜。你可以看呢，你看那个话这个。财务部长说有70个国家来了，好，那等着来。然后呢，白宫说50个国家，但是我们呢根本也不理他，不回他，这什么意思？然后呢，白宫就说我就在等中国来的电话。他现在最爽的事是什么？就是我当美国总统，然后呢，你们各个来跟我朝拜，不是来跟我谈的，是朝拜是朝贡你的贡品是什么？他的贡品答案已经出来告诉你，以下几个。这今天可以看到，这个谁这个他的顾问纳瓦罗所提的，要5项的东西我才会满足你。第一个，我开的关税你不可以跟我挑战。第二个，我卖的东西你不可以有不公平的这个非关税贸易障碍。第三个，美国的东西你要买第四个呢，军工产品你要赶快买。第5个，哇，你看了你会疯掉你们呢也要捐钱给财政部。对，有没有看到这一个？哇，这个是什么？这个处路是我开留下马路来这不是这样子吗？这种嚣张，这种把全球当作待宰的羔羊我说还好，今天做中国人还有骄傲的地方，至少还有一个黄脸孔的中国人才来告诉他我不甩你，还有我很佩服黄新才总理。对，一个小小的国家，他公开的讲，你们这样是不公平的，是霸道的，是不合理的。日本不敢讲韩国不敢讲其他的国家不敢讲一个小小的品塞多的，就是我们谈到把它相对品塞多的，人家是敢说呢。所以对抗美国在这一件事情上，一定要撑住
撑不住他就吃定你，这就是川普的商业性格，不，这是美国帝国主义的性格，否则他怎么在2次大战绝对资本主义统治的时代里，他还可以讲什么？我要格陵兰，对，格陵兰跟他什么关系啊？我要格陵兰，这又代表了什么？所以在这一场里面呢，我们可以讲，大家看着办吧。当全球的股市跌成这个样子的时候，就是告诉你，全球都知道你做错了。但是他要坚持，他做对了，因为川普的旁边一群的宦官，下一节有空来分析一下他的整个的官僚结构，就是皇帝跟宦官的关系，不是专家。好，来温局长。我们谈到啊，有关于谈判发生，它其实要产生拉力，有3个条件啊。那第一个条件是什么？创造一个无法容忍的僵局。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个僵局。第二个，双方都体认到，仅靠一己之力其实没有办法解决这个僵局，也就是大家要进入一个谈判的程序。第三个，双方相信啊，透过谈判解决僵局是可行的。这3个拉力一旦成型，也就是现在整个国际上面对美国它这个予取予求的这个关税，其实就是这个状况。那其实，在谈判中间呢，它有非常多不同的一个结构啊。第一个，权力结构，也就是自己有什么筹码，这个就是美国有什么筹码。现在我们看到，我们台湾到底在这谈判里面排第几位？那现在有说有50个，有的有说70个。那有等着要谈判的国家，我们的这个国发会主委啊，还喜滋滋的说，我们绝对排在最前面。你为什么排在最前面？因为你没有筹码，因为美国手上全是筹码，对你予取予求。第一个，有关于权力的结构，你就被打得头破血流，你连还嘴的余地都没有。第二个，我们讲到议题结构啊，那议题结构就谈到了有非常多不同的一个交锋点，就是刚刚我们看到新加坡的那个总理，他讲的就是这件事情，也就是我们在谈议题的时候，你一直讲的是大宗商品的这个关税，我们要讲的是，其实你美国在其他的地方赚的更多啊。另外，阵营的结构其实更为重要，也就是说，现在欧盟是什么态度，东盟是什么态度，其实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那最后，为什么中国大陆它立刻的就反击？因为它深知这个谈判结构的影响，所以它也不急着跟你谈，因为越急越排在前面，你越没有筹码。那韩国为什么现在急？因为韩国的执政党，他60天之后他要选出总统来，他当然急，他想创造出一个很好的局面啊。但是韩国不要得意的太早，为什么？因为台积电已经被绑架去了，你的三星嘞？你的三星到哪里去？不要以为只有三星而已。如果以最新的一个新闻来讲的话，南韩真的是 money machine。也就是捞钱机器，为什么？因为美国已经打算把他的伯克级驱逐舰交给南韩现代重工来制造。你敢赚大钱吗？你赚大钱试试看，意思就是你只能不赚一些劳力钱、辛苦钱，然后你其实得不到任何的好处。